近日，在海拔3507米的阿坝州洪源县琼西异地育人寄宿制学校，朗朗读书声正从校内整齐的教学楼中传来。据悉，琼西小学始建于1959年，2007年开始实施异地育人项目。如今，校内共有在校生754人，生源大多来自琼西镇下辖的5个牧业村，其中有90%的学生因家庭牧场与学校所在地距离较远而选择住校。洪源是一个纯牧业的一个县。那么这个县纯牧业的话，我们很多牧民就是他每天晚上都要到牧场去。那么他这个牧场远的呢就是20-30公里，近的呢就是10多公里，甚至2-3公里的也有。如果是这个不办寄宿制的话，父母每天从牧场上把这个娃娃接送，他难度是很大的。学生吃住在学校，不仅是教学，学生的生理、心理等方方面面都是校内老师要操心的问题。学校是学生的另一个家，老师也就是学生们的另一个家长。我们班是从1年级的时候都是43个学生都是一直在住校的，6年的感情是真的是很深啊。毕竟从他们7岁带到了12岁嘛，6年的时间，平时不管是学习上面也好，生活方面也好，我们都是只要是开学了，我们都是在一起。印象比较深刻的应该是一个黑水的一个男学生吧，有14岁了，因为有些调皮，平时只要有时间我就去找他。看他在干什么，在写作业没有，在学习没有，或者是在调皮没有。来自甘孜州的朗加拉姆前大学毕业后就来到该校担任语文老师，如今也是2年级3班的班主任。他希望当地的孩子都能通过教育走出大山，把握更多机遇，也因此他对学生的生活起居也格外上心。你知道我本来年纪又小，然后他不是对自己那个卫生方面也不是那么的好，然后我们就会去给他说啊，你今天要洗脚啊，或者洗脸啊，就督促他们这样去监督嘛，然后慢慢就培养他们。自己很幸运读到了书，算是走出来了吧，也希望越来越多的人和我一样嘛，就还是希望孩子能多学一点就学一点，有点知识准是没错的吧，就是这样的一个理念吧。我觉得除了日常生活学习外，为了开拓学生视野，多角度培养学生能力，学校开设了20多门兴趣课，不仅包含了藏戏、锅庄、弹唱等藏族非物质文化遗产，还有架子鼓、田径、足球等课程。已经持续5年的架子鼓课是校内最抢手的兴趣课之一。教授架子鼓的罗尔准介绍，最初他是为了让学生能更专心学习，发明了边敲边记的方法，没想到不少学生都对打击乐产生了兴趣，最后才形成的架子鼓课。而他也是边学边教，带出了很多学生。我们的语文课堂呢比较繁琐嘛，让学生一直在背啊记啊，比较繁琐，他们就不想记。我们就拿那个文具盒来敲课堂里面的那些中心，比如说新词啊那些敲出来，敲出来边打边记，这个样子就慢慢就这个兴趣了。先是我们靠的是桌子，然后是文具盒，就慢慢就形成了这个教室，变得非常开朗，真的非常活泼，然后他们的学习兴趣也提高了。2年级就加入学校足球队的王修姐，如今在足球队内担任着守门员。在王修姐看来，足球不仅让她身体素质得到提高，还让她收获了友谊。我非常喜欢打足球，而且我们学校还准备了每人一个足球，我觉得我自己有点进步。体育课的话就经常可以玩，有的是课间我都会打足球。打足球的时候一是可以运动，然后可以自己的球技很高，就有一个团结还有友谊的那种感觉。丹纳罗日认为，只有坚持实施个性化教育，培植多元化特色的主张，牧区的孩子才能得到长足的发展。学生既然进到这个学校里面，办成这个寄宿制，这个校园生活如果不丰富多彩的话，那他是跟到外界的世界是离开的时间比较长，这种的话就是游戏文化慢慢就淡忘了。校园生活是个特殊的环境，按这个来尊重每个学生的天性，尊重每个学生的爱好，尊重每个学生的兴趣，每个学生未来的梦想，或者是未来的他这个人生价值上，我们做点这个贡献，那应该就是从这个兴趣开始抓起走。据悉，自洪源县建县以来，全县的教学质量、办学条件已得到显著改善和提升。目前，洪源县共有14所中小学校，教职工数量近1000人，学生总数超过9300人。经过了60多年的持续发展，已经基本形成了学前教育普及普惠发展、义务教育优质均衡发展、高中教育特色发展的新格局。“十四五”以来，投入的资金已经达到了2.7亿。陆续实施了中小学综合楼、寄宿制学校学生的宿舍、集中供暖等近30个项目，全县的办学条件得到了显著的改善和提升，为教育高质量发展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